可是20岁的时候，我当时就很喜欢阅读，还有思考。我当时在想说，我要做什么？因为我当时看到很多成龙，你听过成龙的举手？成龙大哥这个动作片嘛，对不对？年纪长一辈都知道成龙。成龙大哥他当时在我那年纪，他常常做什么捐血啊，或者是慈善大使。我看了我就觉得好想要跟他一样。那我就反过来想说，成龙大哥为什么这么有影响力，可以这样子？然后，可是我看到很多人都在上班啊，怎么去捐血，怎么去服务？开始思考，好像这些人他手上要有一点什么钱，对不对？好像要一点钱，不然怎么去捐钱，知道？第二个，我发现成龙大哥怎么有时间在那边做公益的广告？发现他有什么时间？第三个，还有最重要的是什么？还有一颗服务的心。他这3件事情，我当时想说20岁，我什么都没有，对不对？可是我只有一个什么服务的心。但是我要反过来想，我要怎么样达成有时间又有钱？哇！我那时候一直找答案，我发现说，创业好像是一个很快的路，因为你创业有了公司，有了系统之后，像比尔盖茨，你听过比尔盖茨的举手？比尔盖茨世界首富已经连续10年了嘛，对不对？好，但请问，手放下，他离开微软，2008年离开微软，创办的公司，他现在在做什么？他现在在做慈善，对不对？所以他做什么？他创业，他创立了公司。后来他跟他的太太一起有时间去服务社会，一起有这个钱。那我当时就想说，那我将来我要朝这条路，所以我也梦想说，我将来我也要跟我的另外一半，一起去完成这件事。结果这件事一直都没有达成，为什么？因为一直没有另外一半。对，可是我现在有时间，开始有一些时间了。那有没有一些钱？当然比起他们差不太远，但有没有一点点可以帮助别人的？开始有一些了。我开始举个例子，在我这个创业之前，因为我说我很喜欢看一些关于金钱这方面，还有这个服务人的一些书籍。我记得我很喜欢一个作者叫做富爸，他当时他就在好几本书里面，他到了第4、5本的时候才公开他真正赚钱的秘诀。我想说，我靠，你之前写了这么多本，不早点讲，对不对？现在才开始在第5本的时候，都花了1000多块买你的书了，一本300多块，还是4、5本。他还讲，他说，如果你要成为非常有钱人的话，你要记得做3件事情。如果你有兴趣，把它抄下来。这是第1件事情。第2个，投资。第3个，有没有人知道？奉献。他说你每一天钱不要多，每一天早上醒来都做这3件事，把你口袋的零钱，10块钱也好，1块钱也好，每一天都放在你的小猪铺满。我那时候真的去买3只小猪铺满，照做。就开始，那时候我还在上班，2006年的时候，那时候我在27岁吧，我就开始拿钱，每一天就10块，所以一天是多少？30块。那我当时开始储蓄、投资、奉献，储蓄、投资、奉献，每一天没有间断。可能有时候生活比较辛苦，口袋只剩下1块钱，对不对？就储蓄、投资、奉献放在里面。这样子我累积到了我创业前的上一公司，认识了我的一个 partner， 他叫做 Josh， 他是一个胖胖很可爱的这个小胖哥。那当时呢，我发现我的小猪铺满，我就跟他讲我的计划，我说我会成为有钱人，但我一定要每天执行储蓄、投资、奉献这3件事。哇，他看了也很开心，他有的时候会赞助我一下储蓄、投资、奉献，跟着一起做。直到有一天呢，我们这3只小猪碗全部都塞满了，没有办法再塞了。那一天很有趣，我就跟他讲说，就是这个小猪已经可以宰杀了，已经够肥了，装不下去了。那我们一起来把它干掉了。我们开始把这个所有的零钱铺满，开始把它打破，然后钱开始累积算。那时候我们在上班，因为老板不在，我们2个算得很开心。全公司20几个人看说这2个在干嘛？那我就开始数，总共呢
有大概8000多块钱的零钱就对了。那我们用了2大袋塑料袋，我说我现在分批计划，因为我们转角十字路口斜对面是全家，楼下是 7-Eleven， 我说我们分2袋，分别4000块，我就带着这个小胖哥儿就去，我说走，我们一起走，我现在带你做一件特别的事情。走到楼下这个 7-Eleven， 就叮咚，他们就开始欢迎光临。结果我们二话不说，立刻把这个其中的这个袋子打开来，他们以为是抢劫，不是，开玩笑。结果是4000块的铜板零用钱。你知道他们柜台旁边有那个小零钱嘛，对不对？常常都看起来很枯竭嘛，对不对？我那时候我就跟就许哥就开始一把一把这样抓，哗啦哗啦，一把一把画，哗啦到连经理都出来笑，说是现在发生什么事情。还一起帮我们把这个零钱把它塞进去。对，我让你不要动住我的，是开玩笑，我不会这样讲哦。对，那我一开始抓的时候，我就请就许哥也帮忙一起把这个零钱丢进去，一直去填满这个。后来填不下去之后，他又拿了 7-Eleven 的店长拿了另外一个来，把2个全部装满。那最后离开的时候，他们就哇，非常谢谢你们是哪里来的天使这样子。结果二话不说，头也不回的就离开，很帅气。那我们就直接跨街走到了对面的全家便利超商。全家便利超商也是一样的动作，我这次请就许哥开始他先，开始把这个钱塞进去，也是一样，店经理又冲出来，他说：“这个怎么会有这样的人跑来做这件事情，很特别。”那我们把这个零钱全部都奉献完之后，2个非常这个嘴角上扬的离开了全家便利商店。在过马路的短短的时间，我问就许哥说：“就许哥，你觉得刚刚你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感觉怎么样？”他只有觉得说，哇，很棒，很满足的感觉。然后他反过来问我说：“俊生哥，他不会叫我哥了哦。”他说：“那你有什么感觉？”我说：“我觉得很不一样。为什么？因为更多的时候，很多人都是还在接受别人给他的好处，别人给他的帮助，对不对？你从小到大，你小时候，妈妈我要学杂费，妈妈我要吃什么，帮我付钱，爸爸我要什么，给我什么，对不对？或者同学你帮我干嘛了，对不对？老师你给到学校还是一样在麻烦老师，懂我这意思吗？那包含你出社会之后，老板你给我4万块，我现在3万，你给我4万块，我再做4万块有价值的事情，那我跟他讲说你不用做了，明白我要表达的意思。就是更多的时候，我们都还在接受别人好处，可是今天反而我们可以做给予的这个角色，我觉得内心非常的充实啊。表示起码虽然只是8000块，可是表示什么？我们有给的能力啊，给的能力是比被给的能力更好一些。是啊，虽然我没有过得很好，可是起码我知道我有给的能力。那以后会不会更好？我相信。上帝的祝福，我一定会越来越好，懂我意思吗？后来在这个一条线，给我跟给予的差别，成为我后来创业最大的差别。你要明白，员工都可以说老板给我吹冷气，给我加薪，给我这个出差的旅费，给我什么，他都要来报账，对不对？可是当你是老板的时候，你都来给予。我相信这个很多老师都有相同的感受，你们都在付出给孩子，对不对？对每一支笔、每一个小选笔记、每一张、每一个报表，每一趟旅费的支出、计程车，你都要给予。这是一个截然不同的世界。所以，当你懂得付出，当你懂得服务别人，你一定会到世界的另外一个不同的程度。OK， 那这是我在创业当时还没开始的故事。直到后来创业之后，我真的照着这样的信念不断下去。我大概从2006年开始经营事业，刚开始头1年真的是很惨，惨的过程我没有时间讲了。我大概一天只能花100块，3餐包含在内，因为我要做一些资金的控管，不可以花太多。直到了2008年，那时候金融海啸，对不对？你们可能没有什么印象，但是这个其他老师应该也有印象。2008年市场行情最不好的时候，状况最不好的时候，我那时候在9月份开始赚钱。我在赚钱的第1个月，我不是开心的，真的就是公司由负转正的那个时候，那些钱我没有把它全部放口袋，我也没有全部分给我跟就是我的趴。我
我当时立刻想到说，我们有什么单位可以去奉献？那我记得当时2008年我还没有来到这个碧华国中，那当时我就开始鼓励我的同事，我觉得给予付出是很重要的。我开始在公司里面，当我们赚钱的时候，包含说这个单位的这个基金的奉献 ，OK， 所以你们很多的奖学金，对，我今天破了，这后面是有一些来源，不是我，是很多教会雄霸的老师们的给予跟奉献。那有了他们，我们才有你看很多的奖品跟礼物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当时除了金钱的奉献之外，我们也给予时间。我当时鼓励我的同事，其中有一个女生，4年次，她很喜欢狗，因为她自己有养小狗。就她说，我说要开始去这个做这个志工，要开始去服务。她说，我喜欢狗，就她跑到这个综合这个流浪狗中心，她每一天呢就什么收容所，她每一天是把人家弃养的狗，然后抓来洗一洗，然后把它弄得包装得漂漂亮亮。那每一个星期，隔一个星期就是去办活动，办什么领养活动，把这一些被弃养的狗呢，再去重新包装之后，寻找到这个温暖的寄养家庭去，让狗有找到一个好的环境。所以他一直持续不断在做这件事情。我发现当你的同事、你的朋友开始做这件事情的时候，你会变得不一样。为什么？因为在服务的过程中，虽然他服务对象是狗，对不对？可是，一样啊，他进去的时候是在一个团体，他是菜鸟啊。而且在公司，老板叫你做事，你可能会说，心里感觉好吧，你给我薪水，我就勉强做了。你可能受制于薪水。可是，在那样的服务单位里面，没有人是为了薪水来的，每一个人都是为了有一颗心，想要服务的心来做这件事。那如果你没有办法做一个好的领导者，或者做一个好的沟通的话，他们是不是就发生什么事了？你把你说断了吗？他们是不是就离开这个团队？所以我觉得说，在这个无偿劳动的服务团体里面，你要去扮演一个好的经营管理者的角色是更困难的。那这件事有没有回归到我们公司身上？有啊，因为他在服务的过程中，他学会历练如何与人沟通。他回到我们公司服务的时候，他会不会懂得跟老板、跟同事、跟客户沟通呢？一定会。懂我意思吗？所以每一件事情他丢出去，都一定是会回来的。OK， 只是用什么样的形式？因为地球是圆的，懂这意思吗 ？OK， 最后话讲回来，包含说你们看每一天、每一个星期的礼拜二，我们在学校做什么？很多老师在这边陪你们干嘛？晨爸，对不对？牧老师、教师老师、牧师娘，还有警徽哥。虽然我跟警徽哥都轮流不来，我只没来，对吧？对。那但是你看他们要不要花他们的时间？要不要？要啊。他们有没有花他们的钱？有啊。你们上礼拜的便当还是绿绿老师买的，对不对？他们有没有花心？我告诉你，真的非常有心。尤其学校几个老师，我特别感动。莫老师、绿老师、妙智老师。妙智老师现在是已经退休状态，你们知道吗？知道的举手，我看一下。啊。好，谢谢，请放下。那你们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妙智老师都已经退休了，他可以在家里等着国家给他钱就好了，他为什么要来这边做服务？他们是为了打发时间。打发时间，对，这或许也是哦。对，明白我意思。所以他们并不是无聊没事来这边陪你们打发时间。如果今天的课程剩最后的5分钟，你觉得对你有一点帮助，你觉得这些老师用了他们的时间，奉献他们的金钱，用了他们的爱心来这边陪你们吃午饭，待会我讲完之后，你们应该起身，给你们那一组的辅导老师一个拥抱一下，好不好？那我们今天就在拥抱声中结束今天的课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